大家好，我是指挥中心医疗应变组副组长罗一军。指挥中心根据疫调评估，公布个案公共场所活动地点。如果您曾出入个案相关活动地点，请自主健康管理至接触后14天。期间如出现发烧、咳嗽等症状，请佩戴医用口罩，尽速至指定社区裁检院所就医。您可至疾管署网站或拨1922专线查询与您最近的裁检院所。提醒您，自主健康管理者就医时不可搭乘大众运输，并请主动告知相关接触史。自主健康管理期间，请避免出入公共场所，外出请戴口罩，早晚量体温，随时注意自身健康状况。指挥中心关心您。欢迎收看《大时代外侠很》，今天是2月17号，礼拜三、哦、今天是大年初六，开红盘、哦、果然一飞冲天，恭喜发财了哈、哦！那封关了11天之后，台股今天重新的开盘，赞！真的是太好了嘛，对不对？每天都这种行情，不用很久，3个月后我们就统一大陆了，对不对？统一中国。是这样的吗？哥们，你要想清楚我在讲什么。有没有天天过年？今天涨559点，甚至盘中涨了604点，这个是常态还是非常态？还是说它今天只是补涨？因为放假的这段期间，全世界股市是大涨，连日本哦，日本那个经济已经衰落了20-30年，哎、欸，拜托，他们创了30年来的新高，回到1990年的那个30000点的水准。我讲的是日经指数啦，所以你要很冷静的看接下来怎么做嘛，对不对？你不是去讨论说，哦，今天涨559点，明天会不会涨659点，然后后天会不会哈、哦、就20000了？不是这样子，懂我意思哦？你可以。有理想有抱负向前冲，对不对？但是不可以画饼充饥嘛，懂我意思哦？因为放假期间啊，坦白告诉你，我也是有走村嘛，然后亲朋好友啊或是怎么样，甚至我们走在路上，人家都问我们说，哎，台积电会不会涨到1000块，就很多人这样问、啊、那我们只能笑笑以对啊，对不对？那当然有可能啊，但是这样合不合理？你要去想我在讲什么。我今天不是要泼你冷水哦。今天我如果要跟你说哦，恭喜哪一档股票涨停板，这有用吗？今天盘中有100多档股票涨停板，今天盘中有100多档股票涨停板，根本不用我介绍，投资朋友根本不用我介绍。可是接下来呢？接下来你要买什么？对不对？也许今天你都在观望，今天成交量有4000多亿，对不对？该买的甚至之前卖错的也都买回来了，那接下来你怎么做、哦、所以我觉得你今天节目要仔细看接下来你怎么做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今年的行情，牛年了嘛，对不对？鼠年已经过了，对，牛年的行情你怎么规划？你是看18000还是20000甚至30000，对不对？甚至很多人都讲到那种 天方夜谭的数字出来，那你自己要去看接下来你怎么做，怎么去应对整个国内的情势跟国外的情势、哦、封关那一天、啊哦、封关那一天我继续拿这张图卡给你看了，我说大胆爆股过年，我一直强调大胆爆股过年，
很明显我没有错嘛，你看今天一开盘就涨395嘛，对不对？然后盘中一路拉一路拉，甚至拉到了604点嘛，对不对？尾盘还是收相对高559点。好，那今天也创新高了，对不对？也补涨了，是不是？联电差一点涨停板，台积电大涨、哦、然后日月光开盘跳空涨停板，甚至很多股票一开盘根本不客气啊，一开盘就锁了，对不对？什么汉讯啊、青云啊、这个比特币概念股啊，这些股票开始冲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？接下来呢？那你又看到什么？高价股也是在冲啊，联发科一开盘1000块，那1000块的联发科可不可以买？你就要开始想啦、啊，对不对？他九月份推出他的新的晶片天玑1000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才七百多吧，对不对？我记得没错，700多吧。去年的时候，他就已经讲说天玑1000，哎，你要想一下，后来12月份又给你推出一个新的晶片，叫做天玑1200，那你就要想，他接下来是不是那个数字？好，你自己就要去规划哈。然后这一档股票上去之后，你要想其他股票是不是跟着上去？哦，你现在看那些什么爱普啦，对不对？四星 KY 啦，这些股票高价股 也都上去啊。今天像天域又涨停板了、哦，所以你要想清楚哦，牛年接下来它第一波的主流股是什么？它准备要涨的是什么？是主流股，对不对？鼠年涨了3600点啊。但是你要去看哦，鼠年它是怎么做？鼠年是一开红盘重挫哦，重挫700点哦。开完红盘重挫700点之后，整理了2-3周之后暴跌。三月份是暴跌哦，然后之后才涨上来。其实低点到高点涨了六七千点。那接下来你怎么做？今年一开盘是冲出去嘛？那你接下来怎么做？是一路上，还是说先上后下，然后再整理再上？那你要，你不能把子弹所有子弹都打光嘛？你不能把子弹全部打光啦、啊！哦，你听我一句话，我告诉你哦，你不要把子弹全部打光就对了。哦，你要有那个春秋的空间啊，就是你要有伸缩的空间，不能一次子弹全部打光啊！哦。你像过年期间，我也告诉你啊，一元复始，对不对？新的一年开始啊，一元复始啊，一元复始你还听不懂，那我有什么办法？对不对？你像早上很多会员设定好讯息之后，老师9:10了，怎么还不叫我买股票？哎，真的发给他叫他买长荣海运的时候，哎，他傻住了，他不敢买。我跟你讲，今天早上就是这样。就都在看而已，因为我们看那个讯息发出去之后，3分钟至5分钟，看那个单子进来的状况，通通不是啊，通通是往下，通通是卖盘。那尾盘几乎收最高，有人今天哦赚了几十万，只花了1块钱设定call讯。有些人呢，今天之前也花了1块，就什么都没赚到，然后看到哦，一直涨上去了。我盘中还提醒所有的全体的会员，说哦，所有的投资人看这趟长荣海运都在看36.8，都在等那个颈线突破。我说哦，你不要那么傻，你要先买，都讲得很清楚喽。他就一定要看到尾盘吐到369了。快涨停了，他才说哦，原来老师是对的，原来开盘打低是给你买的。啊，事实就是这样啊，低就是这样死的，不是这样死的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帮投资朋友的时候，他有些人他说哎，老师按、啊、你今年牛年怎么规划？我说很简单嘛，局势天天都在变，过去对的策略不见得今年是对的、啊、对不对？
但是你看哦，就像早上我在跟会员朋友带长荣行的意思是一样，他一看盘，哎，看到台积电大涨，联电快涨停，日月光跳空涨停板，他觉得主流是在电子股嘛。我跟你讲啊，十个九个跟他讲，他都不相信说长荣海运会上来。结果我在这边发的啊，9:20啊，发完之后还往下，然后过了半个小时之后还跌更低，你还可以买到343。结果后来我发一通讯息之后，开始往上走，一路往上走，尾盘几乎大概要涨停板。如果这样子实实在在可以赚这么多，赚快6%哦，5%至6%，赚快6%，你这样赚不到钱。哎，投资朋友，他今天成交量30几万张，现在有当冲了，税率又减半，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你要买30张、50张，你是卖得掉的。所以我说，有些人他花了1块钱设定讯息，人家是一天赚个几十万、十几万，领个大红包，跟老师说谢谢哦，感恩哦，老师我又寄一个东西给你。就有些投资朋友就是在旁边看，他就浪费资源，浪费我跟公司提供的这个资源，就浪费资源了。哎呀，老师都在涨电子股，哎，我不要买啊，就下来。哎，他说还好我没买，就后来上去了。那请问一下，花一块钱是不是两种结局？就两样情啊。然后你再看我挑股票有没有乱买，你仔细看清楚。来，你看哦，这边跌下来46块，这边跌下来跌到这边30块，为什么会第一只脚？因为跌30几%，快40%，这个融资就断头了。融资先断头洗一次之后反弹，这一波我也带你做了，因为我们是这一天买的，买完往下跌嘛，隔天还建一个低点再上来，卖掉之后他再打第二只脚，我们认为不要去尝试说这只脚会不会跟这只脚一样，我这边我就先观望，先不买，我等量缩整理之后，然后今天一开盘来做买进，一开盘来这边就做买进，你觉得这样对不对？今天已经突破颈线了，他今天的高点过了这边的高点了，那肯定今天法人是又站回买方了。那如果这一波是波段涨势呢？我这一波带你赚到了，这一波我又可能又带你赚到了，而且这是有量的股票，30万张，不是那个开盘涨停板那跳空锁，那就你就没戏唱嘛。今天很多股票跳空锁啊，日月光也跳空锁啊，第一桶连第一桶跌那么深了，它也跳空涨停板嘛，对不对？事实上钢铁的行情也没有变差，结果它就跳空锁，对不对？花一块钱命运是不一样的呢，熟悉的是这样啊，对不对？很多人就看啊，啊，老师我知道你讲啦，哦，你哦叫我们买进，结果还往下跌了一下啊，跌了3毛钱就开始骂老师了，结果后来就上去。你为了不冒那3毛钱的风险，就后面差了2块多的价差，对。包含之前我也跟这样讲啊，你要做航海王，你小心做不成就变海贼王。我是要做航海王，对不对？你像全职股，我也没有给你乱推荐，我推荐台达电啊，这只是台达电啊，可是你自己去看，你自己看，今天有没有大赚？对不对？你今天有没有大赚？对，台达电啊，2308，今天有没有大赚？你开盘这个字，你看特别节目都是在这边啊，就在这边啊。所以很多东西我都讲在前面，好，啊，你自己想一下哈。我知道春节特别节目的时候，大家都在打麻将，都忙着赌博，忙着哈开车回家过年，没关系，啊，我今天再给你一次机会。我今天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打个电话过来跟助理拜个年，拜个晚年，哦，一样恭喜发财，哦，这个还是留给你。我们先进广告再回到现场去。
迈向新时代，八八八惊喜价，八八八惊喜价，大步向前走，让您金牛年一路旺到底。惊喜专线02-8511-3366，02-8511-3366，鼎业投顾。投资这条路是孤独的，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。静心思考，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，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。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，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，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。鼎业投顾全心照顾，02-8511-3366。帮您避开投资陷阱，制胜关键。鼎业专业操盘团队为您掌握。鼎业投顾02-8511-3366。使用过的口罩不乱丢是基本的公德心。这位小姐说的没错，最近因为疫情的影响，很多人出门都会自备口罩。使用后的口罩不要乱丢。应该要像我这样，随手丢入垃圾桶。那口罩可以回收吗？用过的口罩不是资源回收物哦。随意丢弃口罩，可依违反废弃物清理法告发，处以1200-6000元罚款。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关心您。欢迎您在现场投顾的朋友，今天开红盘 ，OK， 大家欢喜的哦，涨了500多点。好，那今年到底会涨到哪里？没人知道嘛。所以你必须得做一下功课说，接下来，哦，包含到三月，甚至到二月底，这第一波的主流是什么？第一波的主流是什么？牛年第一波的主流是什么啊？你先要想清楚。哦，那接下来你的布局，就像我过年特别节目跟你讲，你要快很准，哦，然后你首先第一季完之后，去年的财报全部要出来，哪些股票今年有高配息，对不对？哪些股票有机会，哪些股票低估了，那过年春节期间你就要去做功课，哦，不是说在那边等，我觉得没什么好等啊，你在那边等干嘛，对不对？那今天错过了也没关系啊，反正明天还是有机会嘛。因为今天涨500多点，肯定明后天要开始大震荡，又要震荡了嘛，对不对？那震荡的过程中，你要想清楚说，这个时候我出手哪一只股票会最有机会赚到钱？哦，赚到钱，赚到你该赚的钱。哦，你像早上我们买回长荣海运，几乎没有会员看好，都在旁边看了，啊。然后涨上去之后，这后面干掉，啊，一定的啦！我跟你讲，他不敢干掉给老师听了，啊，心里面一定是暗，对，老师怎么那么厉害？好，那接下来明天我要买什么？对不对？你像这个专案回来的客户一定很多啦，一定非常多啦，对不对？我趁老师忘嘛，我就来试一下嘛，拼一下啊！对不对？你呢？再看看嘛。所以这个市场的资金动能有没有缺乏？你要去想嘛。今天4000多亿，就像我上半场跟你讲，联发科今天攻上1000块，你觉得联发科会是 IC 设计股里面涨最多的吗？不会嘛。你看嘛，今天这么多股票开始大涨，旺九啦、华讯啦，对不对？旺九39块，合不合理？去年赔钱。华讯去年没赚90几块，他120跌下来的，松汉76，是去年有赚钱吗？是你自己都要去衡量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
你就是看嘛，我们台湾买不到疫苗嘛，有没有有效药物嘛，就这样而已啊，关心一下疫情嘛，对不对？那我还是跟你讲，我看了，我相信他们两个，而且我也相信接下来他的二期解盲如果成功了，全市场只有我看好他。对啊，全市场只有我看好他，对不对？那到时候我们再看嘛，这个药如果成功的话，它的市场有多大，我们再来推算一下，以它的股本应该赚多少钱，每年应该有多少商机，应该赚多少钱，好，应该赚多少钱啊， EPS 应该多少钱啊，潜在 EPS 啊，是不是像上次那个某券商估计的264块的 EPS？ 哦，那我不知道，因为有人出这个报告嘛，对不对？246还264，反正就是那个价格，200多块的 EPS 价格。那到底是不是隐藏价值是这么高？到时候我们再来算啊，对不对？我们也很希望是说，观众朋友，你看节目是大赚嘛，而不是说在那边嘴巴开开等投胎嘛。很多人他就说，哎，哦，那你。哎，老师今天买长荣海运了哈，啊，明天是不是也看好我的万海啊？啊，是不是也看好我的万海那个什么阳明海运啊，或是万海？我说这个是不同样的股票嘛，那不同类量，我就是它虽然是同类股，可是我们操作的是长荣海运，好，你要参考可以，但是明天如果大涨的话，搞不好我们就换股，我们有可能换股，那有可能不换。好，所以我觉得你还是把我们的扣讯带着，你如果有信心的话就把我们的扣讯带着。那很多事情不是不可能，你像去年的美德一，它可以涨77倍，恒大可以涨14倍，你只要掌握一波的主流，我相信你可以赚到很多钱。哦，一样，今年一样，哦，今年成交量又这么大，我相信啊，今年应该有很多股票也是会涨10倍起跳的，所以你自己要掌握好清楚说接下来我布局什么，对不对？当然我们不能把所有的资金全部压在就是说比较飙涨型的股票，可是你可以去看我要怎么样的布局是最适合我的投资组合，个人的投资组合。长海运我们今天买回来了哈，你过年期间有打电话回来的恭喜你了哈，很坦哦，很坦，恭喜啦哈，恭喜发财哦。那这档股票是双红，双红我们目前是没有赚钱的哈，我还是讲一下了哈。这边我们买了哈，上去哦，上去套牢。我跟你讲，上去下来这样变套牢啊，对不对？你买了上去没有卖，没有卖下来就是套牢。但是你这边上来有机会的时候，接下来明后天就是关键了。因为毕竟它一月份的营收还是创历史新高，上来之后接下来怎么处理，好，我们留给我们的会员。但是我是觉得说跌这样子也有点离谱，对不对？啊，外资在起的时候也是口口碑，啊，落的时候也是口口碑，哎，也没有什么在研究啊。可是你这边上来止稳之后上来，我觉得相对有机会啦，好，相对有机会。那你就要特别清楚说你的股票到底现阶段是怎么样。你就像封关前我们这一档看好的这一档 IC 设计股跌到383，你也是不理我啊，对不对？还甚至有些人说我怎么样怎么样，那383你不买，今天又420啦，对不对？随时随地就准备创新高。你去想一件事情嘛，同质性的股票四星 KY 涨停板啊，它今天涨停板886，我就跟你讲同质性是它，那你就知道我在讲哪一只了。四星 KY 涨到886，涨停板锁死。那你觉得台积电旗下的公司，这一家公司有比它差吗？这我觉得很奇怪啊，对不对？你大家都认同说哦，台积电是护国神山，哎，台积电的子公司。你却不相信他，哎，你只相信台积电，因囝你都不相信，这个逻辑也很奇怪。好，所以我是觉得说，连四星 KY 都是886的话，这股价真的有点离谱啊。哦，这股价
真的有点离谱。那我跟你讲，这是迟早要涨的、啊哦。当然你现在买一定没什么信心嘛。过一阵子涨到五字头的时候说，哎、欸，好像真的哦。啊，七字头的时候说，哎、欸，涨一倍了哦。哎、欸，啊，你们真的看对了，就你还是没买嘛，你就是在旁边看而已。那有些东西就是我们会事先跟你讲，对不对？事先跟你预告，你也都知道我们在讲什么。但是很多人他就是还是赚不到嘛，对不对？就像很多观众朋友看到今天我们买长荣海运，他明天才要买啊，对，很多人都这样，我明天才要买，对，明天来抬轿。可是你有没有去想过，那你就过年期间打一通电话过来问一下就有了，今天就可以跟着买了，对不对？你像这股票也是严重低估啊，你看啊，今天安国涨停板，旺九涨停板，随便延通他赚的钱都比他多，哎、欸，连这个也涨停板了，这个8024又这有赚钱吗？你想清楚哦，有些股票拉上来，人家是在跑的，而且是没有本质。你看，他有好到那个程度，39块，然后他28块吗？那你要去想，这家公司去年还是赚钱，他已经整理过了。我跟你讲，这是故意的，这是整理。整理完之后，来一波，是不是有机会？那你等他，等明天看啊，看好戏啊，带量就冲出去。好，这个专案，今年呐、啊、哈，元宵节前就算过年了、啊、哈，这个还是留给你。祝你大赚，我们明天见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